边在我没有球之前不要抵赖。我们现在区域防守里面不是手拼的，你一抵赖，他才就刺中就被破了。这样基本上你区域就白手了，只要再被罚球线接到球就白手。所以这边出去压迫，你就守罚球线，就是守罚球线，就让我回传。守区域就是逼对方进攻变慢，所以让我多传几次球，不是坏事啊。你来守啊，所以刚是你守嘛，你守 test， 你守我传过去，你先守，他回还原传底线，你守好，到底线的时候一律都是，这个真的不要抵赖。既然守区域就不用去抵赖，我们都很习惯，都跑上去不给他接，不给他接并不是好事。守区域就是不用去抵赖他，那你就是要打到这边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大家普遍在教的时候错误的观念，就是所有人全部面向球，防守者全部面向球，面向球啊。那你怎么知道进攻的人在哪里啊？你看球，不要看球，不要动我，这样就结束了。所以所有在看球的同时，在守区域，我不反对你看，就是球在空的，球在空的，我不反对你看篮筐，可是我不反对哦，你只要能够看到你的人，看到球，我不反对。那最好当然是这样打开。你会说为什么不反对？我是设陷阱让你进来，进来的时候我就会断掉，因为我自己知道我在看着你，你不知道，所以我就会设陷阱。那区域防守里面，只要守住就是好球。那球到空呢，就是要推下来，守成2-3，这样2-3，球到底线就是这样。好呢，回传，谁守？对，传过去，对不起，传过去，谁守？对，传底线，谁守？你回传之后93，你进到 low post， 好不好？回传谁守？传谁守？对，传地面，谁守 ？low post， 好，传进去，你守，传进 low post。给他，你先守啊！刚才你先守，然后还原的时候，很快的传进去 low post。因为我们刚才是不是设定里面，这是正常的防守。我们刚刚是不是设定里面，他回来了，他就要下去。当他球传下去这边守，就正常顺便包一下。这叫顺便包，一包的时候3个人3角关系就出来，好，就顺便包起来，所以这是正常的轮转防守，正常的后面3个不轮转的补位防守，这是第一种区域2号212。那我们现在回到刚才是不是每个人有自己的位置？我们现在要分成轮转哦，你刚刚那空了去93。现在看一下怎么轮转，球传，你上，喂，你不用过去了，球传，你上，你出来一点，你要收下去。我们进入到第2种区域，也是212的位置。我们那个中锋，速度很快，他不是纯中锋，大概就190，有那个能力冲出去守外面。大部分我们刚才那个防守是中间那个比较高大，没有能力对出去空的手射手的时候要用的。那如果我们球队里面没有非常高大的中锋，190公分，灵活性很好，跟他一样，我们就让他出去，球传，冲出去。好，这时候轮转就发生了。有2种，一种就是你来救这个点，你去救那个点，你去守点，这个距离比较长。有没有看到？再还原一次，再还原一次。Go。先是正常的 pass， 谁守？传底线，轮转，好，你回去，你刚冲进去，他下去，你要来救这边啊，你要进来这边啊，第3个区不要有人啊，就这样，所以他是救到那边去，从这边要轮转到那个 logo 去，好，再还原，再一遍哦。现在轮转的方式是你手到拦下去，你只有帮一下，你要还原，你知道，然后你还是要到攻的 ，pass， go， 对，可以这样，可以这样，可是我比较不建议，是因为这边大部分破区域的时候，我会打这一边就是墙边，墙边大部分会站一个中锋在这边。你用这样的rotation方式，其实球会被传进来，一旦被传进来，在轮转的当中就会被打掉。所以我宁愿设计这个出去的时候，你刚在上面，他就直接来撞，你就来守我了，
车身在前就要来守我了，然后他就去救他。因为从这边要传到那个点不好传，要经过篮筐，传不过去，所以大部分轮转是轮转到那边。我有看过韩国队轮转这个小的轮转，那是因为这边没有人，他就这样轮转。那大部分会轮转就是从这边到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做快一点哦，你到外面去，每一个都要轮转哦，下面3个比较累哦。Go， 传对角，传对角才会发生轮转。不是这样传啊，传那个对的，不会经过底线传。好，没关系，再一次 ，Go， 预备 ，Pass， 轮转 ，Go， 谁上没关系 ，Go， 再传，对，只不过是你手上面，你手来，他是手中间。等一下，我还到刚才空了，谁在外面？你手中间，你要手到这边，手落后 ，pose， 对，然后你手这边。好，现在球传他，你上去，对。假设好，再还原，你给我好了，给我你来手，你给我不，手我传他，你手传出去，底线出去，轮转，好，这样3个人是不是就是守到不同的位置？所以你必须要不断的导球当中去逼这3个人去做旋转补位。好，那这个防守有一点点变化，就是要球导到底线，他还是2-1-2，只是球导到顶点的时候，他是由他来守。球传到这边，就去把球先守。球传到底线，你就下到搂过去。好，他们是这样用。那为什么他用这一个小的？他常常到这边的时候，甚至球传过去，他就冲出来包了。一包的时候，我们都不知道这个人会从顶点冲到包这边，然后冲去包。那这个人会设陷阱，就是我不让你过底线，因为你已经知道队友来救，去踩底线，你就直接包夹包，走，这边直接断掉。大部分这个球就失误掉了。他们一定看到包夹就赶快传，其实他已经站好陷阱，要逼你传那个球。好，所以好，我们再回到来刚才的1-2位置，所以我现在进入到刚才的2号里面的稍微的变化。也叫做3-2防守里面是锋线守在这边，这是稍微变化的3-2，待会才会讲正常的3-2。我先讲变化的3-2，就是在这边球传罚球线，球传底线 ，Go， 不要包，正常你就守到线就好了，然后变成2号 ，Go go， 对，就是正常刚才，是不是跟刚才我们站位是一样？就跟刚才的位置是一样。好，所以这是有点变化，所以当你在传底点传 ，Go。No， 你先走，来不及，你走，来不及的结果你就出去了，就轮转。因为其实它可怕的地方就在第一次可怕，当你把它转破掉，就倒了几次转换边倒球的时候，它只不过就是区域2号，区域2号就是我刚刚讲的，他才帮我打，只要有射掩护，马上空档就会出来，我切进去，你要手，你手那边就有空档，好，我切进去，然后你来守我。他才帮我打完以后切来手进去里面，然后好谁有空档，中间帮我挡的没有空档，就顺便提到说，如果你要破人家这个，就是叫一个中锋去帮持球者打，好顺带一提的东西，所以这个就是稍微有点变化的1-2-2防守。那大家常讲说防守里面一种3-2防守怎么守？正常3-2里面都是1号球员来守这边，去旁边。对，1号来守，所以球传过去，你守，你过去，你进来，你下去，变成2-3。其实3-2正常的最后状况还是变这样，球到底线，还不是一样。所以基本上区域防守就是有一个固定的模式在，你不要被他的站位所骗到。那刚才我记得有教练问1-3-1，我们站1-3-1，我告诉各位还是一样。站1-3-1，球传谁守？球传到底线，没有包夹谁守？正常来讲，没有包夹，他还是站这样，你还是要下去一点。1-3-1可怕的地方是，所有区域防守其实可怕的地方就是带包夹。一旦带包夹，他逼你到底线那个线去包，这边就会来。所以其实大家如果觉得要所谓的变化防守，就是有包夹，有包夹的话就是很可怕的防守。没有包夹的防守，其实就是跟刚刚一样，还是一样1-2-2，可是没有，这是2-3，因为前面2个，后面3个，所以你教练就要一头咬定这就是2-3。
就是把刚才那个位置放大，放大的时候，我就会开始想要传球。一旦我想要传球，就是限制。我如果传他，你们两个就去包他，你要轮转下去到那边中间，你们3个手3脚，所以传第一个球就包哦。所以我看到一个很可怕，传包。好，那这样的其实就是侵略性防守，就有一点包夹发生。那一般的包夹，我建议说只要包2次，包不到就不要包了。你包太多的结果就是漏2下。因为刚才又印证了这句话，就是韩国队到那个国立大学，一开始韩国队就选后面3个轮转，这是变化哦。区域2号放大走半场，那如果我运球，你们2个中间要关门，要包。如果我真的运球把阿才挤掉，你对我这样没有办法包，你们不要傻傻的就冲过来包，这样一旦包，你要怎么守？好，我这样动，你冲过来包，我要传，我才不是传给你耶，那个人就下去了。好的那个控球就知道，就会跟他塞印说你到篮下，他已经知道说你要抄了，这边篮下就最后得分就是在那边。所以一般来讲，你站这个位置不适合，他如果站这个位置不适合利用运球包。他如果站成2-1-2，很少，我真的很少看过说这样带过去的时候这样包的，没有人敢冲过来，很少这样包。好，就只有传球当中传，冲上去包，轮转，大部分是传球发生包夹。好，再来，好，一样哦，包2次，包2次哦，包完我们传人他们包夹就赖子真打哦，你们要包2次，对，包2次。我2次，你要包我啊！然后呢，真打没有之后变成区域2号，正常手，再来正常，Go，变成刚才的防守，区域2号，谁轮转？好听。从包夹到现在，我花了几秒进攻。其实包夹的目的就是delay对方的进攻时间，并不是真的要抄到球，你要2个人拉到上面来，1、3、4，一个。1后面画3个，可是1、3可怕的地方也是在第一次包夹传过去，你们2个去包，你要去冲到中间去，你要冲出来，你要救，对不对 ？Go。它可怕的地方只有这一个点，好，否则其实1、3还好。那这个是传球会包夹。那如果我变运球，我讲过，我很少看过这样包，你走掉，你怎么可能？他要上来的话，中间你往中间走，转过去就变转换变4打3呢，3打2。所以一般来讲，1、3你要进入到这里面运球的时候不适合包夹，好，就是传球的时候包。可是我刚刚讲过，最后还是会回到2、3个位置，包1次够，可以包。轮转，Go，然后呢，轮转，随便都可以。正常防守，好，我看后面发生什么变化，还是一样，回到后面还是一样。所以其实站任何的2-1-2去压迫你，1、3去压迫你，任何的压迫你只是一个阵型，一个阵势，回到最后的进攻点上，最后都会站成这个位置。好，大原则就是底线会放2个人，然后放队友。所以，当我传上去，传到这边，那理论上你应该要过去。他来不及过去的时候，他就把球传到那边去了，对吧？你的问题是这个中锋去秀完，你下去还原。所以我比较倾向于是让这个中锋要出去，就是球一偏过来的时候，因为这个人上5个人都要偏过来，我就要守到这边。当球传过来的时候，我要上秀，你还原，我再回来。可是现在有很多人秀的方式就是动他的底线脚站上去，最后就是被过。一被过其实也不用守了啦，所以大部分你就是要动，是远离你底线脚，你只要上去，你过，那我就是踩这边。甚至因为那边也来的时候，我是中锋，我很大，我有身材优势，我即使被过，后面那边 low ball 一定要把它包掉，这边就要包掉。好，所以其实这是一个细节的问题，就是要叫人上去，中锋上哪只脚上，哪个脚步上。还是要轮转回来，还是由原本的人轮转回来，只有把 help 就是在盯人防守里面有一种 help recover，
也要把它套到区域防守里面来用，会比较。